哦，那人小时候跟他爸妈妈在这附近摆摊卖东西的呢，在昆子岭林顶公园大热天卖冰凉的，冰凉的东西要从那个下面爬好汉坡呢，要爬很久呢，很热呢，很累呢，年轻才受得了呢，心脏才受得了，爬好汉坡上来。哦，这附近有那个关子岭林顶国小。哦，几十年前那个露营也是在这附近的。哦，这个是劳工活动中心呢。嗯，这以前就在这附近露营的呢。哦，你看都有老店了。